接下来进入今天的正式主题部分，来首先有请今天的一号女嘉宾，还是通过短片来了解一下。躺在床边距离手边0.01毫米的东西，被称为远在天边。每天早上10个闹钟是起床的标配，因为懒错过了考试，因为懒错过了航班，因为懒错过了工作，懒可以说是我本人了。 不想要每个人都喜欢我，只想要每个喜欢的都是真实的我。你说的错过考试是什么事情？就是我曾经参加一个考试，然后报了3次名，但是3次都是因为我睡觉忘了时间，然后错过了。哦，是任何事情的时候你都会这样吗？基本上，除非是特别特别重要的事情，我会定10个闹铃叫醒自己。和朋友约饭。 应该也会迟到吧？基本上会迟到。那一般最长时间迟到多久？迟到1个小时吧。恭喜默默顺利过关，欢迎你来到现场。大家好，我叫默默，来自北京，今年23岁，然后现职业是化妆师。 默默好瘦啊，睡那么多还这么瘦是吧？吃的多吗？吃的也挺多，又能吃又能睡，对，还这么瘦，是吧？哎呀，所以哎，九号，哎，你好，就我想问一下，这个节目肯定是对你很重要了，不然你今天肯定那么准时是吧？又起得来。今天是定了5个闹钟起来的。你今天几点起的？ 我今天好像是八点，一般这个时间对你来说是一个就是一般这个时候就是我还在熟睡当中。接下来我们先来看看今天互动还是才艺。互动是什么？就是我问你们3个问题，然后你们就可以踊跃的回答一下。哦，如果就是我的眼线笔没有水了，然后我甩了几下。 刚好甩到了你的白衬衫上，你会怎么办？那我赶紧去帮你买一根新的眼线笔啊！你这眼线笔肯定是用完了呀。那你这个回答不错。你刚第一个问题答对了，我还是蛮意外的，感觉他还蛮可爱的。网上看过这个答案嘛，所以我就直接很快就回答出来。但是我还是觉得，哎，这女生好像挺有意思的。换一题，对。 13号，就是你刚才说什么呢？惹我生气？说你可爱呢？我是真的可爱吗？真的，我这个人比较实在，我只会说实话。7号，你刚才说什么惹我生气了？就说你了，大长腿，怎么了？<笑>你刚才对我说什么惹我生气？我没说话呀，我说什么了？ 好，接下来说一下你的不心动。我的不心动是赵杰。哇，这个有点意外啊！赵杰应该很久没有做不心动了，原因是什么呀？原因是他坐姿我不喜欢。好，那接下来我们再了解一下你的关键词。 交友要谨慎，捧场型消费，3个阶段，1年制约。可以选择举手男生向你提问。9号，捧场型消费是什么？我是在北京生活，但是我的老家是辽宁大连的，大连有很多闺蜜，我闺蜜前一阵子开了一个美甲店。 然后呢，我就是为了捧，就是给他支持一下他的生意。我在他那个店里面就是充了10000的卡，我也不可能就是做个指甲，就是坐个飞机回来去做他那个店里做个美甲，但是就是为了捧个场。
然后支持一下他的生意。那我觉得还是要理性一点，我觉得可以用从不同的角度去帮他嘛。你可以或者叫你的朋友啊，在你在辽宁的朋友可以去帮一下。对，我所以我打算把我这些卡就是让我朋友去用了。各位男生是不是也常常会有这种捧场型消费？捧场型点赞算吗？捧场型点刷朋友圈，哎，共勉经常评论我，哎，今天共勉发一个还不错，给他回个赞吧。他说的这话我可以有共鸣，我同意。所以现在我们点赞的那个会高一点，互相的。除了捧场型点赞，还有佳玉还有捧场型回复，大概是有吗？对，大概是那个一个半月前我跟他评论个什么东西，嗯，然后呢，这次我们见面，我说他跟我聊到那个东西，我说你看到了，你为什么不回复我？他说有吗？然后当天又给我回复了一下，隔了一个半月。佳玉就是其实他属于那种就想对每个人都好，把啥事都要做到面面俱到，但他自己也说了，他有的时候意识不到。嗯，一直就哎，我忘了哦，别人一提醒他，哎，回去赶紧给他再点个赞，回去补一个赞。其实这样更加尴尬，你知道吗？所以还有佳玉，马上不是那个，你不是要开个奶茶店吗？哎，那就涉及这个捧场型消费。捧场型消费，我们不会充卡，你放心，我们男生很理智。我想问一下，那个一年之约，你跟谁有个约呀？哦，跟我爸我妈有一年之约。哦，是啥呀？对于我爸妈来说，他们会觉得就是女生到了24、25岁的时候就该回家了，如果没有男朋友的话就该回家了，不要一个人在外面闯荡了，有点就是辛苦。是要找对象还是让你结婚呀？一年也没有这么强烈的要求，但是能找到最好。如果不到了之后没有，还是继续续约吗？这个就看随缘了。13号。嗯，我是想问一下，我看到那个交友要谨慎，被什么哪种方式伤害了？被你朋友？我的交友谨慎不是说被骗钱，是我身边的朋友引导我变得更好了，因为也提到了我很懒，所以说我从小学习就不太好。那么就是初中不是会有上高中的阶段吗？但是我学习依然很不好，那个时候呢，我就开始报各种班，努力学习。然后跟他们考上了同所高中，包括大学也是，就是我身边的这些朋友就是引导了我，所以说交友要谨慎，也就是变成现在比较好的我。近朱者赤，近墨者黑。对对对，跟好的人一起就能一块变得更好，对吧？听完友情和亲情了，我想听一下那个三个阶段是不是关于爱情。哎，你真聪明。那我们就顺着李默然的想法，三个阶段可以讲一下。三个阶段就是我就是谈恋爱或者说是男朋友的一个阶段吧。那如果第一阶段我对他有感觉的话，那么我会跟他试着往第二个阶段发展，就是互相了解的阶段。那么在这个阶段的话，就是我会把我身上的一些不好的就是缺点呀，或者说是很多的一面给他展现出来，能接受我最不好的一面，那么我就会跟他走到第三个阶段。因为我是属于一个就是我要么就不跟他在一起，如果跟他在一起我会对他特别好，特别特别好。就是我上大学的时候就是有一个前男友，然后呢就是那会儿的时候就是我爸妈特别疼爱我，所以说那会儿就是给我的生活费也是稍微比较高一点，就是但是我那会儿的那个男朋友他的生活费就没有那么的多，但是呢他又有信用卡，我整整就是用我的生活费帮他还了半年。还信用卡吗？还信用卡还了半年，就是因为我喜欢你，我想对你好，所以说我愿意就付出了，对，是吧？所以但也不觉得说好像被欺骗或者是怎么样，因为这是你愿意做的事儿。对，这不存在欺骗。4号，赵杰说吧，4号。就是我觉得其实女生这三个阶段是一个非常成熟的方式，因为其实作为一个成熟的一个成年人来说的话，在谈恋爱的时候是应该要用成熟的思维去处理自己的感情，这样对我对你都好。这样，谢谢。接下来我们开始进入最终的选择，完美告白，为爱而来，请做决定。Shining star, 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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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a.
那我先了，你先在这里等。女嘉宾你好，我叫李梦然，你刚刚应该有注意到我吧？刚才跟我说的话最多了，好像是吧？我也觉得我在全场跟你说话说最多，就是我觉得你这个性格特别的好，咱们俩能离近一点吗？哎，太远了，我有点近视眼。就那个捧场型消费，其实我也有，我在生活中对朋友也是特别，怎么说呢？在朋友眼里我比较够意思。分享个事儿啊，朋友开个蒸汽烟店，然后去让我去他那儿去那玩，我做了以后我觉得啊不好意思白做，我说哎拿一个吧，一问多少钱，他跟我说1000，啊心都疼啊，但我问都问了，我不好意思，我说、拿的都是朋友，这种也算是捧场型消费，在我眼里算啊，你觉得他算吗？也算呀、没有算是吧，东西就是。其实我这个人也爱迟到，我来录节目，每天早上就是人家都到了，然后我特别晚才过去化妆，这那，每次不管录什么，我也是特别爱迟到，就所有男生里面，我是应该是最爱迟到的。你爱迟到呢，是我，你朋友说的是吧？但是我也看出来了，你确实爱迟到，我都在台上等了你这么长时间了，你才来，我都在台上等了你这么长时间了，你才来。带我走吧，带我走吧。面对喜欢的人，我还是把我的真心话都向他说了说。我想听下他怎么说。啊，行。你有注意到他吧？那你有注意到我吗？你长得好像那个有个演员，就是演《还珠格格》小燕子里面那个，就是长得又像一个明星哦。啊，谢谢。其实，在你第一次进来的时候，我觉得你很清纯可爱，尤其是你在说第三个阶段的时候，然后你在说第二阶段的时候，最坏的一面，我想知道一下是不是？最坏的习惯就是睡懒觉，是吗？睡懒觉，然后就是，然后不喜欢做饭。刚刚好，因为我是一个餐厅经理，所以我懂了中餐、西餐。我喜欢自己做饭给自己吃，但是有时候觉得自己很孤独。我也喜欢睡懒觉，但是工作的时候我还是会特别早起，因为我知道自己该工作了。所以如果你有需要，你怕会迟到，我叫你起床。我希望在第三阶段的时候，你可以感觉到我的真心。你愿意带我走吗？你愿意带我走？其实我今天是为了一个人而来的。是你吗？不是你，也不是你。心比我爱他，在他当女生说我也不是她喜欢的那个人的时候，我这边是有点沮丧。当默默说她心里的那个人不是我的时候，当时还是很失落。别管我挣扎，我只是眼里飞进了沙，不让泪流失去快乐牵挂。那你是为了谁来的呢？对，三号尹康。 You are my shining star。 因为我感觉从他前面聊天一些指向来看，我也没有感觉到是我，所以我挺惊讶的。那
但是我现在需要准备一下。闭眼嘛。你把眼睛闭好了吗？我闭好了。睁开眼睛。这个场景喜欢吗？有铁路吗？这个是还是梯子？这铁路。用心去做的，一看就是一个很用心的一个场景，就所以觉得很好看。那里绿草如茵，月光。这个场景是我前一段时间看你的微博，你的微博上发了一组照片，就有这个铁路。当时那个文字你写的是，要对自己好一点，因为那是陪你最久的人。对。我想跟你说，我想对你好。我想陪你一直走下去。陪你走到我当时就在想，如果当下我陪在他身边，那该有多好。所以说，就是想还原一下这个场景。那你陪我一起走下，走一走吧。可以。只想陪着你。你小心，你搭一下。在我们的世界里。爱是奢侈的东西。把你手给我。你知道我是从什么时候喜欢你的吗？我不知道。我记得我之前看过你有一段演讲，演讲上说你在大学期间做过一份兼职，网吧的网管。你的手上有一块震动的手表。不过去又害怕失去。当走在火车道上，我没有走稳的时候，林康就是主动扶了我一下。我还觉得这个人就是蛮体贴的，还是蛮感动的。每当客人有需要的时候，你这个手表都会响。我想你那个时候应该很累吧？那个时候每天上班我们分八个小时、十个小时还有十二个小时。我那个时候为了可以赚多一点，我选择每天上十二个小时。就每天下班之后就腿会很麻，就是根本就走不了路。所以我每天下班之后我要在店里坐半个小时，我休息一会儿，然后我才会去挤地铁的呀。但是没有关系，以后这个真的是吧，在想的时候你只需要记住前三个字就好。哪三个字？我想你那个时候应该很累吧，你只需要记住前三个字就好。我想你，我想你。我想对你好。我想你那个时候应该很累吧，你只需要记住前三个字就好。我想你，我想你。我想陪你一直走下去。咱们继续往前走吧。要不我们坐下来，坐下来吧，好吧、啊。这个，就你等一下吧，你这个又穿裙子。佳玉，好兄弟，稍微搭一下吧。他就是为我拿衣服的那个举动，让我觉得很绅士，也很暖心。你知道我今天为什么会鼓起勇气来这个节目吗？我不知道。
嗯，经过我对你的了解，我知道我所了解的尹康，他是一个两年只买几件衣服的人，并不是因为他很抠，也不是因为他没钱，是因为他今年想给妈妈买套房子。我所了解的尹康，他对朋友特别的大方，每次吃饭都会第一个主动买单，抢着买单。我所了解的尹康，他是一个特别积极阳光，特别能吃苦，特别正能量的一个人，所以我越来越喜欢你，所以我越来越喜欢你。喜欢哦，喜欢你，再没有什么把你代替。哦，喜欢你，遇见你怎能保持清醒？目眩又是你，在我的心里。怎么说呢？我感觉你现在的状态跟刚才在台上完全不一样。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是我上来的原因吗？我就感觉刚才你特别的活泼，现在突然。和你一起不会在意世界的，因为我喜欢你啊。当我跟尹康坐在火车道上聊彼此的心里话的时候，那种感觉让我觉得很幸福。其实我平时也真的很少给自己买衣服啊或者怎么样，但是那时候谈了大学的时候谈了一个女朋友，每个月的生活费首先全部拿出来给她用，然后还会额外跟我妈妈再要钱去给她用。在后面的时候我跟她一起合作做工作室，还被她把我赚的第一桶金给骗了。对我来说其实非常的伤，而且我觉得我特别对不起我的家人，我觉得我当初很幼稚。不过的确人可能需要这些成长。所以我当时我听到你刚才说，哎，你完全付出不计后果，我想哎，这不是以前我吗？你说你喜欢爱睡觉吗？就是老迟到这一点，其实了解我的人都知道，除了工作时间要么找我肯定是在睡觉。所以你是准备真的在一年之内就是要真的要给你父母要带一个回去吗？我觉得我找到了，所以说我鼓起勇气来这个节目来跟你告白。就是我很惊讶，真的很惊讶，因为我在台上的时候我就觉得这姑娘性格真好，而且你看就是梦然啊都上来告白这样子，所以我觉得你跟我告白的时候我其实心里面有点窃喜，哎，这么好的姑娘跟我告白了。然后呢？然后我是觉得怎么说呢，没有关系，咱们站起来走一会儿吧。好，你知道这条路是什么路吗？去我心里的路。这条路是我从认识你到了解你到越来越喜欢你的一条路，也是想一直和你走下去的一条路。你愿意和我走吗？你愿意和我走吗？我踏过雨后擦着悄悄进入你的班级，我望着我们可以从这边走到那边吗？可以吗？好，你只需要记住前三个字就好。哪三个字？我想你，
我所了解的尹康，他是一个特别积极、阳光、特别能吃苦、特别正能量的一个人，所以我越来越喜欢你。所以你是准备真的在一年之内，就是要真的要给你父母要带一个回去吗？我觉得我找到了，你愿意和我走吗？我当时在想，如果能这样一直走下去就更好了。就是对我来说，我希望找到一个是可以在平时督促我，可以一个在就是成熟一点，或者我不是说你不成熟，我可能是需要真的找到一个比我要成熟，稍微比我要成熟一点的，因为我觉得我自己很需要一个人去在某些方面提醒我。我想你应该很为难吧，所以说你只需要前三个字就好了。我想你应该很为难吧，所以说你只需要前三个字就好了。我想你不去爱的请留下，我觉得喜欢一个人就是让他开心就好，并不是让他为难，所以说没有完全听他拒绝完我的时候，我选择自己先走。他没有让我说出那些为难的话，我觉得他其实还是一个非常善解人意的女孩子。有请下一位女嘉宾，欢迎。不喝咖啡，不吃辣椒，不喝啤酒，因为它们影响我变美。衣服一定是用心搭配过。出门妆容一定要够精致。我是追求美的王晨，你也可以叫我王漂亮。不是因为我够漂亮，而是喜欢一切漂亮的东西，它们会让我心情愉悦。我的字典里没有华而不实这个词，因为美本身就是一种价值。美丽皮囊下的灵魂应该不会太差。记得王晨，超爱美，超爱你。王晨，两脚体味，咖啡、辣椒、啤酒怎么影响你变美？因为咖啡会让我的牙齿变黄，啤酒喝了会水肿，辣椒吃了会长痘。你是一个自制力很强的人吗？对自己形象管理方面是。所以出门是一定要化妆吗？对，到公共场合的话一定要化妆。那男朋友同样也有外貌的要求吗？有。恭喜你顺利过关，欢迎王晨来到我们的完美现场。大家好，我是来自广东汕头的王晨，今年21岁，还是一名学生。欢迎。现在学什么专业？我现在在读的是电气工程及自动化专业。今天带来的是才艺还是互动？互动。是什么呢？我想邀请四位男嘉宾到台上来，就是进行一个小游戏。哎呦。我想请3号、5号。3、5。10号。14号。接下来的互动，四位男生两两用小手指比力气，力气最大的男嘉宾再和女嘉宾较量。3、2、1。不是你气得我断了，断，那你就倒下。断，那你就倒下。有劲啊，有劲啊！真的会痛是？真的会，真的就是这个扳到后面就是你不敢用力了。是的是，我能感觉到，对对对。现在共勉对敬业，对吧？好。
哇，不能输啊，看了都红了，你看。哇哇，哦，我忘记了他健身的，他很壮。但是我以前也是健身的。没事没事没事。我真的想不起你断的感觉，全红了。真的。五，我是不想，我是。三、二、一，你说的我说的，看的我都疼。他很壮，他真的很壮，很厉害是吧？好，接下来你是有健身的对吧？嗯，有一点。哦，那试一下吧。王晨，你是很厉害吗？你选敬业，来来来，准备好，三、二、一。啊！没看到，没看到。来，我们先请四问回，然后我来问一下王晨王小姐，请问你真的如此厉害吗？因为我平时有健身，完全没有敬业放水的成分吗？我相信男嘉宾还是有的吧。这时候，这个他表现出了他应有的情商，是吧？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你的心动不心动，上线两步。因为他在玩游戏的时候比较风趣，就比较玩得开，所以我选了他当心动男生。接下来说一下你的不行。我不心动的，十一号吧。七号选择他的原因是，因为我穿不了白色的裤子。所以他穿白色裤子碍着你了，但是现场穿白色裤子的除了十一号，还有七号，还有就是还有二号。这种懒人鞋，我个人不是很能接受。如果你看不上这双懒人鞋，我可以为你换了一双。但现在换来不及了。没关系，来，接下来我们从关键词了解一下嘉宾。超典型，就想要，扛得住，说得出。你可以选择举手男生向你提问。三号吧，三号好。其实我想问一下那个说得出。之前有一个男生追求我挺久的，就是会送花，会送包包，但是他就是。做了这么多事情之后，他都不肯说出，你要不要跟我在一起这句话，我不是很能接受顺理成章、顺其自然在一起的这种状态，因为我是一个比较注重仪式感的人，就是我一定要求你说出这句话，我答应你，我们两个才能在一起。对，其实我觉得你这样做法是对的，因为现在很多男生呢、他可能他有女朋友，他就给你送个礼物啊，送个包啊，是你吗？不，我不是这种人啊。我知道了。生活中需要仪式感，也需要对这方面一定要有注意，对吧？特别好。好，六号啊。就是我跟我前女友，其实交往挺多年的吧，但是交往多少年？六年。哦。像我们在一起，包括很多时候，包括我生日也好，等等一些比较特殊节日，就是。他不会给我准备什么仪式感，就心中会有很多的失落，所以我觉得仪式感在两个人谈恋爱过程中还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东西。之前我有看过黄磊说过一句话嘛，说即使两个人结婚之后，也不要把爱情变成亲情。对，因为永远要在我们的以后的两个人的生活中要保有激情，保有两个人要有仪式感，这样子你们俩的感情才会一直长，爱情才会长久。我不知道，这是我分享的一个观点。你知道吗？你分享这个观点的时候，旁边的袁老师默默地摇了一下头。我觉得很好，很好。还没谈过恋爱的男人都这样说。我觉得他仪式感，大家都会误会成，比如说一定要是送礼物，送什么情人节。对，我觉得就是不需要送东西的情况下，其实我也可以跟你过情人节。所以我觉得就可以的，以后不用送礼物了，大家。那女生不这么想呀、哎，十二号。仪式感，一个是仪，一个是事。事是表面上的，你做那些东西，我送你一个礼物，你送我一个礼物，这叫事。仪是指内心的东西，是一个礼仪，内心的东西。我重视你，我对你感兴趣，这个内心的东西具有了之后，才有这个外在的东西，而不是只要在意那些外在的东西。
四号吧。扛得住，了解一下。这个是关于我前一段的感情经历，就是我的前男友在跟我要去搭车，我提着小件行李，然后他推着我的行李箱上到出租车之后就到那个大巴车的站点，但是就突然发现没有存那个行李箱不见了，然后当时就挺紧张的，就问那个大巴那些站台的人员应该怎么办，他说刚好对面就有一个公安局，这整个过程包括去公安局看监控录像，还有我打电话给出租车司机，还有后来联系司机把行李运送到客运站给我的时候，这些事情全部都是我一个人做的。我就是前男友就是呆呆的就是站在我身后，我觉得你是一个男生，你应该出来帮我解决一些我可能做不到的事情，就是这样子。所以说你这次来会找一个能力强一点的是吧？对，这样描述会找一个比较能照顾我的。你介意男生大男子主义吗？我介意。很介意吗？对，双方我觉得双方应该是公平的，不应该说这个事情你说了算怎么样。如果说他大男子主义，但是他确实有办事能力呢，他不需要，他说这两个东西可以分开讲啊。比如说就刚刚你说你找行李那件事情，如果旁边是我的话，我会全部帮你办好。那你是大男子主义的人吗？但是因为我说的是对的，如果说我说你站在这里不要动，你等我，你就在这里等我就可以了，我就会把它全部办妥了告诉你。嗯，你觉得这样的男孩你喜欢吗？我可以接受。可以接受是吗？对，我一直觉得这样应该不是大男子主义吧。但是别人会说我带这么一点，但是我也觉得我不是，我觉得我做的对的，我觉得他们就应该听我的，对不对？如果是我做的错的话，然后我会对吧和你商量的来，如果说我不懂的话我会商量的来。六号，从找行李的事情上来看，我觉得女嘉宾是一个某些方面她的行为处事能力是比较优越，但性格是相对来说还比较独立的一个女孩子。嗯，我想如果说你在恋爱当中你和男朋友之间的关系，你会选择给双方留点私人空间，还是更加的亲密黏人一点点呢？不是有那句话吗，距离产生美，如果你两个人太事无巨细全部都知道的话，我觉得也是会有一些矛盾，所以我觉得还是要有一定的私人空间，一定的距离。 OK， 了解，谢谢。好，接下来我们进入最终的选择，如果有话待会儿的时候可以再找七七说。完美告白，为爱而来，请做决定。难得可以遇到一个心动的女孩子，还是要把握住。有请六号陈培亮。六号男嘉宾的一些观点跟我是比较合得来的，所以我对他的印象比较深刻。完成。我喜欢你。我先做个自我介绍吧。你真的应该不太了解我。我的名字现在你应该知道，陈培亮。那我今年是23岁，出生在温州，现在是在杭州工作，做新媒体运营。为什么会突然说我喜欢你呢？其实是因为最开始你讲过，你觉得两个人之间还是需要一点仪式感，他不是说很自然而然，但是还是需要这一次告白。其实还有一个最重要的信息啦，就是我喜欢你了。就是心情有点猝不及防。今年我20岁出头，我喜欢你。当我30岁的时候呢，
我仍然喜欢你，我还想养你。我觉得这是在这些年龄阶段最浪漫的情话，就内心就有只小鹿在乱撞的感觉。陪你领导要如何开口。当我40岁的时候，我依旧喜欢你。除此之外，我还想陪伴你。秋夜随风飘，金沙缠在喧闹，你转身的步调，有美的好想不到，你的喜怒哀乐调皮吵闹，都是我渴望甜蜜依靠。当我50岁的时候，当然还是喜欢你。还有想照顾你。让我无处可逃，我为你打造专属的城堡。当男生每走近一步就对我说一句情话的时候，我就觉得这个男生挺浪漫的，然后自己就听着他说话越来越紧张。当我一步走进他的时候，我的心跳越来越快，仿佛正在靠近爱情吧。当我6岁的时候，仍然喜欢你。除了喜欢你呢，还想谢谢你。你可以闭上眼睛行吗？当男生让我闭上眼睛的时候，我心里还有点小期待，不知道他在为我做什么。其实呢，我觉得还是很幸运的吧。不是一开始我跟班长在讨论嘛，我说什么时候能够让我遇到一个很心动很心动的一个女孩子。我觉得呢，和我有产生很多的共鸣吧，非常非常的像，所以呢我就下来跟你告白了。 OK， 你也睁开眼睛了。Touch my heart, touch my heart， 心像冰淇淋轻轻融化。Touch my heart, touch my heart， 穿透我所有的。因为我是在台上，我临时下来的，我也没有准备什么礼物。画面全都是他。我现在跟你告白了，我觉得或多或少需要一点点仪式感吧。这个是什么？它像不像一个包啊？他说过他喜欢包，所以呢我想用我身上能利用的一切去给他做这么一个包。就一点也不像包包，但是感觉他还是很有心意，就挺打动人的。我呢想把这个包送给你，我想以后都能每年都陪着你。你愿意吗？你愿意吗？当我3岁的时候呢，我仍然喜欢你，我还想养你。当我40岁的时候，我依旧喜欢你，我还想陪伴你。当我50岁的时候，当然还是喜欢你，想照顾你。当我6岁的时候，除了喜欢你呢，还想谢谢你，想把这个包送给你，我想以后都能每年都陪着你，除了包还可以送口红、衣服等等。你愿意吗？我愿意，我愿意。我爱你，就是你给我幸福的勇气，给我的情。
有紧张，有忐忑，有激动吧。当他出来的时候，更多是惊喜吧。我觉得很开心，也希望你憧憬我们未来的爱情，一定会很幸福、很圆满。我分明记得今天在节目好像是六号，为什么跟七号在聊天，对吧？然后六号是说一直很希望，说很羡慕那个有一个那样的女生为他来，这么快这个人就来了。因为心动只在一刹那，那人生还是苦短的，必须要抓住这个时间。你们俩都说了人生苦短这个字，女生也说人生苦短，所以要赶紧给自己就是多买几个包，是吧？那不要忘了你现在还是学生阶段，所以最重要的事情还是要先把学业弄好，对不对？你是已经刚刚我记得赵杰好像最后说是想举手的，是吧？你是当时是想有什么建议给女生的吗？该工作的好好工作，一起好好走下去。OK。要幸福喽。以后我生气了，你要怎么哄我？我根本不怕你生气啊，因为我有很多很多的衣服，可以做很多的包，包治百病嘛。有请下一位女嘉宾。我叫蔡小文，是一个异常纠结的人，叫外卖能选半个小时，快要把自己饿晕。出门之前会为今天涂什么颜色的口红纠结到约会迟到。穿衣服，犹豫到底要穿哪件。我觉得我还是需要一个能替我做出选择的人，所以我选择来到非常完美，找到那个一次就能选中的人。蔡小文廊桥提问：谈恋爱的时候最讨厌的是什么？和男朋友逛街。觉得哪个男嘉宾最帅？为我转过来的都帅。自己最大的优点是什么？独立。恭喜小文，欢迎小文。大家好，我叫蔡小文，来自广东深圳，今年25岁，是一名咖啡师。所以你是遇到什么事情会特别特别纠结？大事反而会果断一点，但是小事就特别容易纠结。今天互动还是才艺，会不会纠结？不会，已经之前想好了。对，是什么？才艺，唱歌。阳光是飘过了于伤心极夜中，让我最想你却掀起我心痛，早经分了手，为何意爱上情中，独过追忆岁月，或许此生不会懂，原来是那么好深爱你，此际伴着我醉意的心痛。有点紧张。好，这个看看其他的男生来选择一下，心动不心动，上前两步。爱上他真是特别大，他喝了几罐药水中了魔法，想想溜溜达达还是不想回家。接下来来说一下你的不心动。5号，是因为我闺蜜很喜欢你。好，朋友喜欢的不能喜欢。好好的。接下来我们来这个看一下你的关键词，了解一下。问号，菜菜，500块，不妥协。你可以选择举手男生向你提问。7号，想问一下那个问号到底是什么。哎，这个问号因为我这个人性格比较慢热嘛，然后的话我给在场的男嘉宾每个人都准备了一个问题，然后我写在了小纸条上面，然后想请工作人员帮我发一下。
所以每个人的问题都是不一样的，是吗？是的，每个人问题都不一样。哦，你现在是想问谁问题，然后知道答案？问一下十号。我感觉大事不妙。怎么讲？他这里问我，你真的会吐泡泡吗？哦，其实我想说我真的会，但是一紧张就好像水口水特别干。这样好了，因为他说他现在的自然条件不足以证明，你可以等到自然条件充分的时候，跟他还在这里的时候来展现，好吧？好，来继续，还想问谁问题？问一下十三号。他问我到底是不是老实人？我是啊。感觉比较乖乖的。我是。是吗？我这个人比较实的，我不会说假话，我是老实人，是。还想问谁吗？问一下七号。哎呦。可以做甜品给我吃吗？我问你个问题，你喜欢我吗？你喜欢我吗？啊？你喜欢我吗？不告诉你。那我直接这样吧，你喜欢我，我可以做给你吃。哦，好的。哎呀，哎呀，哎呀！三号尹康说什么？我说我们喜欢班长，班长能给我们做吗？来，喜欢班宇浩的请举手。嗯，每个人都做，人气还是蛮高的嘛。哦，包圆了。嗯，包圆。当然体现出他们对你的爱，是吧？十四号，我要问一下，500块是什么意思？是在我读书的时候，有一个玩的比较好的同学，嗯，他经常会跟我要钱，嗯，但是都不会要的多，都是100块、200块这样子。然后他每次跟我要，我都会先拿给他这样子。之后毕业了。没有在一个城市，但是偶尔会联系。有一次他发信息给我，他说能不能赞助他500块钱，他最近想买一部自行车。嗯，然后但是我在上班就没有回复到他，等到我晚上下班的时候想回复他，发现他已经把我删掉了。然后的话我还点进他朋友圈看，然后最新的一条朋友圈他写的是人走茶凉，以前对我再好都是假的。我觉得那是你朋友的问题啊，就是这种情况我借你呢是情分，不借你是本分。我现在觉得无论亲情友情还是爱情，嗯，只要谈钱都会伤感情的。对，但是谈感情也会伤钱的。所以怎么办呢这个事儿？自己努力不差钱才好。孟然你在看什么？问一下那个不妥协是什么？因为我的梦想是在5年之内赚够钱，然后去云南那边开一间民宿，是，然后把家人接过去那边。啊，然后因为我的上一段感情是异地恋，嗯，然后我在那段感情里面呢是处于付出比较多的那一方，嗯，然后每个月我都会把假期积累起来，然后飞到他那个城市去待几天。他当时又跟我提出说想要结婚了，但是我是计划30岁才结婚的，嗯，所以的话我就跟他提出了分手。不妥协。对，就不妥协现在的生活状态。果然你刚刚说小事的时候会纠结，有大事的时候都还蛮拎得清。果断果断。嗯，也是哦。五号，你定位30岁是因为你觉得你需要足够的钱在某一点才可以有这个经济的稳定，然后再有爱情，对不对？可以这么说，但是我补充一点，就是我自己个人不太想太早结婚。嗯，我希望多充实一下自己，多学点东西，然后的话多赚点钱去完成我的梦想，然后再到结婚这个阶段。爱情其实你不需要钱，但是说你没有钱很难保持你想要的一种爱情，对吧？你要有家，你要有车，你要有礼物送别人，对吧？就是我觉得需要钱培养小孩，小孩需要钱，所以我觉得一定要追求自己的梦，追求自己的梦，把自己的目标好，然后再有爱情，我觉得这很正常，然后我很支持你，所以 yeah very good。 好，其实我觉得很多人都会想要不妥协的人生，但是我会发现我在思考我这28年从小到大很多事情上面其实都会不小心的妥协了。我比如说我在高中的时候刚去美国，然后想进很好的学校，然后那个人就问我你想去什么学校，我说 Harvard， 然后那个老师就笑了一下，然后真的毕业的时候我没有进 Harvard， 我就进了另外一个学校。我想表达的就是说，人生有可能很多事情你是不想妥协，但是一定会妥协的，然后也不代表是一件坏事。其实你在妥协的生活中，你又会发现其实如果我去了 Harvard， 有可能我做的事情跟现在是不一样的，但是我去了 Purdue， 我会发现我又可以打篮球，又可以认识很多有趣的人，然后又读到书。
所以我觉得有可能妥协也是一种好的方式的生活。尽力去做自己想做的都是最好的结果。好，接下来我们聊的也差不多了，要看看最终的选择了，好不好？完美告白，为爱来，请做决定。当班宇浩没有为我转身的时候，其实感觉还是蛮失落的。接下来是你的时间，可以进行告白，要不要先做一下准备什么的？要做一下准备。好。我的心动男生是七号班宇浩。你先来这里坐下吧。好。你知道这个是什么甜品吗？当然知道了，歌剧院吗？还有这个是我为你调的咖啡拿铁，我觉得其实每一杯每一个甜品跟都有一款适合它的咖啡，然后我觉得歌剧院跟拿铁就很搭。哎，你为什么，我能问个问题吗？为什么会选这个歌剧院？因为我看过你的短片星期七，你说你想成为歌剧院，然后我觉得我也像这个拿铁一样比较简单，也像我对你的喜欢一样就很简单很纯粹，所以歌剧院配拿铁，我配你，我配你。你是你很喜欢你。看到他为我准备的甜品和咖啡，有感觉到他是有去了解我的，感觉挺用心的。哦，喜欢你。你先尝一下吧。好。可能有点凉了。清新目眩又神秘，在我的心里就喜欢你。和你一起，我再吃一口这个哈。紧紧靠着你，把烦恼掉的。觉得味道怎么样？这个歌剧院呢，怎么说啊？专业角度来讲，它不超过3.5厘米，但是它里面包含的东西非常多。为什么想成为这样的甜品呢？因为它的内容非常丰富。我希望我自己本身也是一个。想成为那样一个丰富的人，每一层的味道都是不一样的，等你慢慢细细的去品味。知道我为什么喜欢你吗？为什么呀？首先是因为你的职业我觉得跟我很搭，然后后面再去注意你，然后关注你，我发现你其实是一个非常善良的人。你也说过你是一个内心很丰富的人，所以我就来了。目眩又神秘，在我的心。看到你好紧张，喜欢你。感觉出来了，因为感觉你在抖有点。对。哒哒哒哒哒哒哒。其实我现在的职业不是咖啡师，我已经2年没有做过咖啡了。我现在连咖啡都喝不了。为什么呀？你知道刚刚我为什么一直把手背在后面吗？就是因为我会手抖，就不是因为紧张还是什么，就是体质的原因。因为我以前特别热爱咖啡这个行业，然后就去做咖啡学徒。开始的时候每天就是拿水练习，一个动作每天要重复练1000遍。
成为咖啡师以后，因为每天都要品尝不同品种的咖啡，所以每天至少要喝十几二十杯咖啡。后来我就发现，只要一喝咖啡就会心慌的特别厉害。然后我就去医院检查，医生说建议我把咖啡戒掉，但是我的职业是咖啡师，喝咖啡是我的工作需要。但是后来我发现我连拉花也拉不好了，所以我只好放弃了这份工作。对，我知道，哎，做咖啡真的手是特别重要的，因为你拉花任何的形状必须要手特别稳才行，一个专业的咖啡师他的手要确实很稳。但是我现在就做不到了，我现在手就连这样子拿出来它都是在抖的。好点了吧？就感觉想给他一点安慰吧，这是我第一次去握你下面的手。当他握住我手的时候，感觉那一刻很温暖。我特别心疼，知道吗？所以我刚刚才一直把手放在后面。哎，别抖！我刚开始以为你是紧张，然后其实啊，怎么说？我之前我刚开始创业的时候，最开始的时候想去别的蛋糕店给人家当学徒，人家不要，对，人家觉得就是看你的形象就是不可能是说好好的去学一个东西的，然后我就自己学，然后又出国学，又去干嘛学了，然后学完之后，因为很多当时学完之后，因为翻译上的一些问题很多都不太懂，然后我就自己尝试，就是每天不停的去尝试各种口味，因为主要做甜品它也会特别甜。当时一个月吧，就是每天都会大概吃十几种甜品，因为吃了太多的甜的，就是那个胃液会倒流，就一到晚上的时候就会胃酸的睡不着。当时是很开心的，但是这个确实是伤到胃了，所以说特别能理解你的心情。我想告诉他自己也经历过类似的事情，想要去鼓励他安慰他。谢谢他跟我说他的故事，然后传递给我的力量。所以你愿意和我换一种方式牵手吗？你愿意和我换一种方式牵手？所以歌剧院配拿铁，我配你，我配你。我现在手就连这样子拿出来它都是在抖的。好点了吧？你愿意和我换一种方式牵手吗？我的任性，我最多明镜，是天真的回忆，我会安心有你在意，曾经是我最重要的人。你愿意跟我走吗？最大心愿是有限期间，我能感觉到你的真诚，你知道吗？在你身边。说实话啊，我可能不能跟你走。就我现在的感觉，对你更多的
会心疼你，你知道吗？我觉得你以你的性格，你会找一个就是跟你相辅相持的那种，对吧？然后会特别会照顾你那种。但是我就觉得我可能不会是那个人。这个是送给你的，这是拉花针，这是我一直保存到现在的，就没有做咖啡师以后一直保存到现在的，现在我想把它送给你。谢谢。可以给个拥抱吗？可以。你可以给我一个拥抱吗？我不在你说的心上，大哥好好的，只要你送你眼神无处肯定，班长跟这个女生可能有某种程度上很大的共鸣，是你们对于同一件事情的专注或者是执着。我一开始我以为她是紧张，结果她讲了她那个她的故事之后，我真的是特别很心疼又很同情她，因为你作为一个她特别喜欢的东西却不能去做的时候，那种感觉，我反正我是深有体会，特别心疼这个女孩，真的。常常有时候会觉得说你不确定有没有喜欢的时候，心疼其实代表喜欢的一种可能。总之不管他怎么样，就是我也会感谢他为我而来，然后希望他以后真的加油好好的。